来看上新的消息哦，警方已经证实讲，伫厝内发现第二组的花是做赢姓张的富人人，第三组的花嘛确定讲是嫌犯的大嫂。这站高雄的分析案哦，检警已经定调讲是连环杀人案，会继续来调查。再来看，今仔开始又有一波寒流，各地天气愈暗会愈冷。拜六礼拜哦，温度会上低。气象署嘛发布低温特报，新北市、新竹县、佮苗栗县有可能会出现6度以下的低温。今仔暗头开始，北部1000公尺以上的山区就可能会落雪，中部3000公尺以上的山区哦，嘛有机会落雪。伫中部合欢山，今仔早起就已经有民众上山等要看雪咯。合欢山宝岭早起天气回温，暗过山区温度依然正低，经济波即时也未引起，依然是一片白色相。未少游客上山赏雪，寒流搁要到位，有个下晡搁有一波车潮上山热雪。公路要提醒山区部分道路结冰，入山一定要加挂雪链，也要随时注意封路的资讯。是局部的雪没有融，武岭到东雪楼这一段，它路面是结冰的。拜五开始寒流落南。下晡开始，各地气温会明显变冷。桃园以北甲东半部地区、西半部山区也有短暂雨。拜六甲拜日是这波寒流影响上明显的时间，各地天气是非常寒冷。8号、9号低温的一个范围会比较广。那以北部来说的话，其实在这2天都是有机会在近山区出现大概是6度左右，那甚至可能是4度、5度的低温。气象署分析，这波寒流，中部3000公尺以上山区，初七尾暗开始到落雪机会，因为零度线位置海拔偏低，若是水气甲温度条件配合，北部1000公尺以上山区，伫拜五一暝了后，也落雪机会。大屯山大概就是可以去感受到0点左右的温度，然后看看有没有机会可以看到一些结霜或是那个结冰。专家分析，过去5年，阳明山4摆落雪，拢多是中国华南云雨带水汽所接。啊，不过这摆寒流温度上低时阵，水汽可能有点不够，要看是不是会当配合。虽然为今年1月底以来已经有连续3波的寒流，啊，不过算来去未进入春天，都无明显冷空气落来的出现。民众要搁伫顶半年赏雪，都要把握这个周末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